我已经卖了。我是卖了才来的。这还在你的预算里面？还在预算里面，还在预算里面，已经到边了。应该有破千了。希望各位小额捐款。我最大一笔开销结束了，就是我在国外念书的这个小孩的学费，另外一笔。他一直在申请国外的这个饭店的一个工作。那这段时间呢，他看妈妈这么辛苦，他也很愿意先陪我这样子。早上的公园的拜访呢，就他们两个跟着我这样子。旁白哥抱抱虞美人卖房筹钱，雪莉为你花千万铺单眼盲学霸儿瑞士归国近况。上下舞台服美人姐13年，我现在可能录影也是都会这样。是蔡昌县为何浮空气？这个是我们选区里面最受欢迎的口罩啊！因为虞美人拼选战暂时交出超级红人榜13年的主持棒了。选这个立委之后，选台北市长，再选总统，会不会有这样的想象？帮他叫车吧。之前于大哥当选立委之后，有提到说卖房了，我已经卖了。我是卖了才来的。还在你的预算里面？还在预算里面，还在预算里面。已经到边了，希望各位小额捐款。他有破千吗？我觉得经费这件事情真的不是这次的一个重点。如果你要跟政党的资源来比的话，我们就是九牛之一毛。我最大一笔开销结束了，就是我在国外念书的这个小孩的学费。对呀，另外一笔。对于虞美人儿子 Max 罹患罕见的非典型红彩炎自体免疫攻击，导致单眼接近全盲。今年从学杂费加食宿近千万台票的瑞士洛桑旅馆管理学院毕业，还代表毕业生致辞呢，妈妈与有荣焉。他一直在申请国外的这个饭店的一个工作。那这段时间呢，他看妈妈这么辛苦，他也很愿意先陪我这样子。早上的公园的拜访呢，就他们两个跟着我这样子。他们对你出来都是赞成的。等一下，我们先把问题理清楚，他们不赞成我就不做嘛，这是我要做的，所以我必须跟他们讲清楚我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，然后我需要你们给我什么帮忙，这个说清楚当然就会一起帮忙，因为我们是家人。所以当你有个远方的信念跟那个光在指引着你的时候，这些东西都不会干扰了。一本是脏水，只要那个脏水沾不到我的身上的时候，它泼过来沾不到我的时候，它就变成圣水。人生暂时虽然就好。红人榜评审詹雅文日前自曝放弃治疗帕金森氏症，开始出现眼战，同场诸位可知情？最近那一次录影没有察觉老师有什么特别的异常，没有，都还蛮顺利。没有，录影的状况都蛮好。三立娱乐新闻好了就好了报道。